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从刚才回收的一些问题当中，其实都有一些症结。虽然学人或者是对佛法有一些憧憬，那如果学人呢想要对佛法有进一步的了解，尤其我们在回收的一些问题当中常常有提到说实证什么，譬如还有人提到说这个不是本心，学法无益。那像这样子的话，如果我们学人想要进一步对佛法想要了解的话，我们可不可以请两位老师来谈一谈，有什么样的一个建议在目前呢，在大乘法里面有这样的分宗立派的情况之下，有什么样好的建议可以让学人呢能够进一步呢对修学佛法呢容易契入？我们请两位老师来做一个答复。问题其实也很简单，六个字：学正法来正觉。正觉所做的事情是把整体佛法，也就是这是佛法是一整棵的树，有根、茎、枝条、叶片、花、果实、种子，每一个构造该放在什么位置，该什么时候成就，整棵树哪个地方它该担任的工作是什么，如果我要种树应该先从哪边种起，如果我要接枝要怎么接，每一个树上的功能、树上的构造的位置我们都很清楚，法住法位。然后呢，了解了整体佛法之后，才有能力去培养我们自己这一棵菩提树。如果一开始就错乱了，认为说摘下一片花瓣塞到土里它就会长根，结果怎么没长，奇怪。这就是外面现在很多只抓到一片树叶就说这叫整棵树的这个教授的错误。那在正觉讲堂，在我们所告诉大家的就是整体佛法的法住法位。那你说老师，那我如果我来跟你学，你什么时候能够让我这个变成见道的人，让我变成四双八倍？很抱歉，我不要讲说你了，如果你去问正觉讲堂任何一个人，请问你什么时候成佛，有没有人能开一个数字给你？没有，没有。但是呢，我们可以把一路以来一个菩萨，一个或者要修解脱道，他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情，要如何做，这些部分完整的在我们的课程里面会介绍。至于说自己能够跑，肯不肯跑，肯不肯能够跑多远，其实是要看自己，没有办法做保证。尤其既然是学解脱，解脱就是要空其所有，但是空不是没有，刚刚已经讲过了。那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因为这是大丈夫之事。好，那为什么学正法要来正觉呢？好，就是问题是在说，哎，我想学净土啊，所以我应该学净土宗，我要到往生阿弥陀佛的净土啊。这样的想法对不对？好像对，对不对？而且我们也听说法门无量誓愿学啊，哎呦，这么多的法门，难道我不能够先学某个法门适合我的吗？好，这就牵涉到我们今天刚刚也题目叫做分宗立派的问题，就是因为佛法确实是一个根茎叶一整体的，那只要有人说我是净土宗或什么派，只要分宗立派的时候，就把这一棵佛法的大树就切割了嘛？啊，切割有很重要吗？有可能后果很重要哦。佛法这一棵大树一个整体，对不对？我们知道哦，如果有一个人啊，他比如说主张说，哎，我只不过是把这个佛法圈起来啊，圈起来，这个就属于我讲的这个，我主张我某某宗，我某某派。那有什么关系？对于这棵佛法大树来讲，
如果我们把它的树干表皮啊，这样绕一圈画一圈切割一圈之后会怎么样？对，只是画一圈，全部画一圈，这棵树后来就没办法了。为什么？因为这棵树它的关联从根茎叶都是像整体的，都是有维管束等等整个把它串联在一起的，不适当的切割就让这棵树就怎么样挂掉了。好，所以回过头来讲，难道我们修学佛法没办法选一个适合自己的法门不能吗？可以啊，法门不是宗派啊。所以对这边对大家的建议就是说，如果真心想要学佛的时候，第一个就是亲近善友为第一，找一个真正的善知识，这个善知识是知道这一棵佛法大树的全貌的。很重要吗？很重要。因为如果我是想学净土好了，可是我现在到底在哪里？我怎么样能够达到净土呢？没有这棵佛法大树，我怎么知道自己的定位在哪里呢？好，知道全部佛法全貌的善知识就可以告诉我们这件事情，让我们目标正确。目标正确还不够，还有呢，方法正确，步骤正不正确都很重要。如果不知道这佛法的大树，那我只是知道目标，我还是不知道从这根根要到那一根枝到底要走哪些步骤，从爬几步才能够到那个地方啊。如果不小心去找一个这个，如果假设今天是修学没有一个这个善知识，那么会不会自己爬啊爬啊从这棵树就掉下来，也未可知，对不对？好，所以这边对于中心想要学佛法的一个建议，就是真的找一个好的善知识，了解佛法全貌的。那么最好这位善知识还是能够有通达佛法的。那请问在哪边呢？好，以上谢谢。我们谢谢两位老师的答复哦。那借由两位老师的答复呢，我们在这边呢也做一个总结哦。也就是佛法就像一棵菩提树，那菩提树呢，这个它的根、树干、枝叶、花果等等，那这些它的功能、作用、法相都是法住法位，但是这样的一个知见，却是要有善知识来方便引导教授。那所以呢，善知识可以一步一步引导我们如何来体现什么叫做菩提树的根、茎、枝叶等等的功能得用。所以借由此，我们两位老师的答复再做一个总结，也就是呢，学正法来正觉。今天我们做出这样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结论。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座谈就做到这边。那谢谢各位大家参与今天的一个盛会。那我们后续呢还有五六场的这个玄奘文化千年路的这样的一个会议，那也希望各位菩萨能踊跃参加。好，谢谢各位大家，谢谢各位。非常谢谢三位老师的对谈，内容实在太精彩了，不知不觉就过了两个多小时。那请大家再给三位老师热烈的掌声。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比较快，谢谢老师们带来这丰富的精神飨宴，也非常感谢大家在严峻的疫情当中踊跃的热情参与。今天因为有您的参与，所以我们今天的活动特别的圆满，让我们也为自己掌声鼓励鼓励。这一系列的讲座包括今天的活动之后呢，我们都会上传到 YouTube 平台。如果您喜欢今天的活动，请分享给您的亲朋好友，让更多人认识中国伟大的圣者玄奘大师。